那我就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决定国际金价走势的，因为黄金最近在跌嘛，一直跌到4300了都快，啊4400、4000这个线了啊。那从5000多跌下来的，就很多人就跌毛了啊，跌毛了。首先呢我一再强调，咱们黄金是一个长期投资的产品，长期投资啊，长期指的是5年以上才叫长期啊，基本知识大家要有。那么长期指的是5年你5年10年的这个周期才叫长期你以3个月2个月的眼光，半年的眼光来看黄金投资的话呢，你输多赢少是正常的那么其次呢，就是它是一个投资而不是投机。投资和投机最大的区别就是投资呢不在乎短期的涨跌，而投机呢很注重价差，它是要高抛低吸。那么投资和投机还有一个本质的区别，就是投资由基本面驱动基本面说白了就是由信仰驱动基本面他信这个东西。那投机呢是由涨幅决定涨了他就跟着来了那没有信仰这就叫投机所以呢，你用投机的心态投资黄金呢你容易涨30%你没卖，然后跌40%你又卖了那就是昨天小 B 讲的，那还赔了。那么今天我给大家直接扔干货决定黄金价格走势的，无论是短期还是长期，你就永远记住，全网没有人这么总结过只有教父级的在告诉你干东西昨天我用了2个小时阐述这个干货。那么在公开版，咱们为了保护百道汇的权益，咱们就不公开阐述。我告诉你，4大因素2大参考系，黄金价格就是4大因素和2大参考系决定的。第一个因素，4大因素2大参照系，第一个因素记住我都量化了搂干的就是美联储。决定黄金中短期价格走势的是美联储第一要素。美联储就是美国的中央银行，它干什么呢？它决定基础利率，就是美元的基础利息是上行还是下行是加息还是减息。那这个呢会直接导致美债的收益率和美债价格的变化所以呢2年期美债目前是 4.12， 也许 4.13 我没看这2天。10年期美债已经到 4.5 以上了，直逼5而去。那美联储进入加息周期，10年期美债如果接近5，那就没有人愿意投资黄金。为什么呢？因为美债在中期甚至在长期上，美债都叫无风险投资当然这个无风险相对于黄金来说是有的，但是相对于我们人生来说呢大家都愿意相信美国是不会倒的所以这是第一大因素，就是美联储的鹰派还是鸽派，加息周期还是减息周期。而我告诉大家一个重要的指标，就是5月22号新上任的美联储主席凯文是鹰派的。他之前的连续3任的美联储主席4年1届都是鸽派的量化宽松，预先降息，保美股保经济，这是以前的美联储主席4年1任的。那么现在的美联储主席是增加利息缩表，保美元信用他是古典经济学派。我不展开说了我就告诉你，这个因素占权重多少？50%。就是美联储美国中央银行的基础利息走势升还是降，占黄金中短期价格走势的50%之多就它一家独大。第二大因素是美股如果蓬勃向上，就会吸收大量的游资和投机资金离开黄金，所以美股红火，那么黄金就会相对萎靡美股如果跌，就会有资金进黄金市场避险。美股占多少呢？我们再量化一下，美股占10%。好了，也就是说美国的因素占60%以上了。第3是什么？第3是黄金 ETF 和黄金期货市场。黄金 ETF 市场和黄金期货市场占比重是多少呢？30%。第3大因素，黄金 ETF 市场和黄金期货市场不止美国，美国最大，但美国不是唯一。美国大概占全世界的30%到40%以上，那么其他国家大概一多半美国个人占40%，其他国家分60%。那么除了美国 ETF 及期货市场中的重要指标是大中国区，包括香港、新加坡、台湾，大中国区。
黄金 ETF 和黄金期货，上海黄金期货市场影响黄金的走势的量也很大。也就是说，中国人都抛黄金的时候啊，黄金也确实会受到压迫。那中国人都买的时候，黄金有可能是率先成长带动全球。那么第三个市场就是欧洲市场，包括英国、德国。那么 ETF 和期货这个因素占比 30%， 由3个大市场组成，就是美国、大中国区和欧洲。那么第4个因素，也就是最后一个因素也是最稳健的因素，就是各国央行（括弧除美国）。各国央行因为第一个因素和第二个因素其实说的就是美国央行。那么第4个因素是除美国之外的其他国家的央行，占的比重是 10%。就记住不要问为什么问为什么去看百道汇说中国应该超过不要问为什么，记住就行了那么两大参照式是什么呢？也就是黄金下跌的时候到底是真跌还是假跌，有2大参照系。第一大参照系是大宗商品市场，尤其是石油。大宗商品市场如果都在跌黄金跌也属于正常现象都是熊市，也属于正常现象，不是什么特殊的，只不过是你是鼠犬吠日，吠所怪兮，你他妈没见过世面那么这是第一大参照系。第二大参照系是各国货币，主要考虑的是日元、英镑、欧元、澳元、加元一回事澳元、加元、人民币、新台币、韩元、卢比，这些土耳其里拉，这些世界主要国家前10个、前15个国家的这个货币，一篮子货币如果他们都是牛市，那黄金应该也是牛市；如果他们都是熊市，那黄金应该也是熊市。这个就是衡量这个市场是否失真是否是黑天鹅。那么目前无论是从大宗商品参照系看，还是各国货币参照系看，黄金并没有出现黑天鹅现象，所以你着个鸡巴毛急呀不就是下跌了吗？哪有一直涨的呀？这就是黄金价格的4大因素和2大参照系，记住永远不会变就是100年不会变这个就是这几大参照系和4大因素，权重基本上也就是这样的。所以你可以精准的判断黄金究竟是回调深蹲还是就崩盘了好了，美联储主席最近拿到的美国非农就业数据很支持他加息所以呢应该暂时还不会涨但是跌多久我也不敢说老王对美股怎么看？美股我认为相当有风险从38000点我就认为它有风险了，现在已经到55万了那真的是很有风险。人人都在谈股票的时候，我看就危险了。再见再见再见。